孩子痰湿不除，咳嗽就非常难好，就会经常生病，反复咳嗽。很多宝妈非常焦虑，很紧张。其实从中医的角度来出发，这是孩子体质的问题，属于痰湿体质。如果痰湿不排的话，孩子咳嗽就很难去好。我们中医讲的是脾胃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我们咳嗽听起来像肺里面的痰，其实长期反复咳嗽小朋友病根在脾胃上面。脾胃虚弱的话，这个痰就会源源不断的生出来，像那种水流一样，一直断不了源头。然后肺它只是个储痰的一个地方而已。我们一味的吃止咳化痰的药，只能清局部的肺热，清局部的肺痰。所以我们根本上要从脾胃上面去入手，健脾消食化痰，把脾胃功能健运好之后，源头就止得住，咳嗽才能够断根，这是根本性的问题。像我们中医里面有健脾化痰的非常的多，像二陈汤、三子养筋汤，可以稍微加一点补药，像太子参、山药之类的，补一下小朋友的脾阴，恢复一下小朋友的脾阳，这样子才能把源头给止住，体质才能变好，才能改变。